收看金鸣天下。美国的商业不动产呢，现在价格直直落，结果导致纽约的社区银行呢，因为认列呆账亏损呢，现在是出现了亏损的情形。那么现在呢，再来关注的在科技财报的一个部分，包括苹果 Meta 跟亚马逊呢，财报其实都很亮眼，但是苹果呢，在中国大陆的销售其实是掉了13%，也导致呢，在周四的盘后呢，股价其实是走跌的。另外，纽约时报报道说呢，中国大陆呢，现在要开始严查到底谁在唱衰中国的经济，那么会被视为是新的国安的这个威胁。另外呢，德国媒体报道说呢，现在台湾的很多的民众呢，其实年轻人会喜欢到包括缅甸跟柬埔寨的诈骗园区去工作，但其实呢，德媒就报道说，它背后的主使者呢，其实是中国大陆的黑帮。另外呢，台积电重要的这个供应商呢，包括崇越的部分呢，它其实呢，原本是要到亚利桑那州去设厂，但是它现在因为人力的问题搞不定，所以呢，是放弃了亚利桑那州，转而到德州还有墨西哥去设厂，接下来会引发更多的一个连锁效应吗？我们在今天节目现场为您邀请到资深产业顾问陈子昂。傅怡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林友明，大家好。资深分析师谢晨彦，傅怡好，大家好。金周刊副总主笔段时杰，大家好。好，我们先请教友明哥，美国的区域银行现在是不是这个危机又开始死灰复燃了呢？那么现在呢，联准会呢，它不降级之后呢，那么横跨全球三大银行的集体有关于这个商业地产的损失警告，还有银行的 CEO 呢因此来辞职，所以现在纽约的社区银行更是因为提列呆账，竟然出现了开始亏损的情况。对，美国这样的一个小银行的问题，今天不是第一天发生，在去年的三月份的时候就开始，但是因为美国的经济体非常大，好，这个大到啊，什么都有，什么都卖，什么都不奇怪。啊，它一方面科技股可以很好，但是一方面地区的这个银行在出事。对，一方面地区银行的股价在大跌，但是一方面道琼却可以大涨。所以整体的一个美国啊，我们要怎么去切割？等一下我们来说。第一个，我想纽约的社区银行这个地方提列的巨额呆账，去年这个第四季啊，这个亏转盈转亏了之后，主要就还是因为跟这个所谓降息速度太慢有关。哦，因为从去年的三月一直背利息背到现在。利息太高，对，资不抵债的情况之下，很多的小银行其实今年的冬天也就过不去了。那过不去之后的话，正好又碰到最近的一些要提列的财报问题，所以就一次的爆发。那日本这边的清空银行跟美国的这个商业不动产相关的损失，其实都是联动。如果你持有很多相关美国的，比如说中小型银行的，不管是公司债、银行债也好，或什么也好的话，这个地方都会受到牵连，股价重挫超过20%。对，然后预估好这个日本清空银行截至今年三月份的一个财务。可能会净损大概280亿的一个这个日元，所以他的一个总裁 CEO 的一个谷川启啊要去职，好，4月1号就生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纽约的社区银行哈，其实在最近三个交易日里面，股价已经跌了将近40%。然后呢，星空银行从2月以来啊，这个跌了已经将近三成的一个部分。那另外，瑞士的一个宝盛集团也宣布啊，因为借钱给这个奥地利的一个私人地产公司，所以提列了7亿美元的一个这个损失波底。好，那这个部分的话也是背底呆账的概念，所以同时宣布 CEO 的一个辞职。那这笔贷款跟私募的一个信贷有关，所以各位你可以发现，一个是在美国，一个是在日本，一个是在瑞士。我们再来看德国，德国的照理说经济体的一个体质在欧盟里面是相对好，但第四季因为美国商业不动产的贷款损失也要这个提列的一个情况之下，又比去年同期啊增加了大概1.23亿美金。所以整体的一个银行业哈，各位可以去发现，最近虽然美国股市是大涨，可是有没有 KBW 的一个地区银行的一个指数，其实在昨天居然下跌了2.3%。这个就是我刚刚在讲的，就是地区银行是在跌，可是你包含在美国的整体的道琼指数里面，相对来讲道琼是涨的。所以现在的一个美国啊，我要跟各位做这样的一个比喻，比如说他很像是一个有三高的人。我这边的三高不是薪水高、智商高、颜值高，我这边的是个血压高、血脂高，好，然后这个其他的这个血糖高。那美国是一个三高的病人，但是如果你好好的保养，按时吃药是没事。所以如果说在科技股状况很好，银行股整体大型的银行状况也很好的情况之下，那这个三高的一个病人还可以维持生命，其实他看起来是健康的。但是万一他停了药，万一他比如说像最近尾牙，他可能喝多了，连喝好几天，好几拖，对，然后呢又突然之间又碰到很紧急的一个事情，突然气爆炸。然后所以这个地方身体就会亮红灯，所以现在的一个美国就是好坏都有，但是就是看什么样的一个方式，某一个触媒可能会影响到它。
那当然银行的问题时间从三月以来一直拖到现在，现在就是在赌降息的时间。对，那另外的话，私募基金这个地方的黑石集团的一个执行长啊，这个苏世民有在预测，他说拜登虽然目前看起来拜登的一个民调很低，对不对？川普的民调比较高哈。他说拜登如果要真的在年底美国大选的时候选这个得到连任的话，美国经济的未来他表示怀疑。当然黑石集团本身不是民主党的，是共和党的哈。对，那被问到这个拜登的第二任任期到底会发生什么事呢，他就提到第一个一定会有财务这个预算赤字嘛，大概会有2兆美金。好，为什么呢？等一下我们会说。然后而且这个目前看到的一个债务就像滚雪球一样，一直不断的在增加，也没有看到一个尽头。所以他担心的是债务会持续上升的。对，那美国现在的债务的一个比重大概是 GDP 的125%左右。当然你不能跟日本比啊，日本已经到了 GDP 的2.5倍左右，250几%。那美国还是在不断的一个上升，但问题是拜登还是有很多为了寻求连任，他必须要把一些所谓刺激经济、削减通膨法案这一块，他就继续在做。所以他在做的前提之下的话，势必要烧钱，因为政府要做一些贷款补贴嘛。好，所以现在就是等于说，经济学人也特别指到拜登。经济学啊，无异于美国的一个经济革命，因为他一直不断的就是用政策补贴的一个方式来去把石化能源降下来，然后把绿能给拉上去。但是如果连任成功的话，当然他势必会有一些保护主义，然后势必也会对中国的一个强硬。那如果你不对中国再继续采取所谓的用他的电池或者是用他其他的话，那你要扶植国内的企业，你势必还要再继续补助。那你要补助的话，你的这个债务啊，势必还是会再继续增加。所以在整体的一个补贴的一个情况之下，现在大家就在想，现在半导体不是最近又有提到500亿美金的这个措施吗？之前已经很多的家的公司，像23家的一个申请的一个公司里面，只有大概10几家取得到，只有两家的半导体公司得到补助。但是最近你要放宽，那要放宽，当然我们台积电就有机会在里面。所以整个来讲的话，现在美国的一个经济是好坏参半。不过到目前为止，看起来都还没有到引爆的一个这个时机。另外在科技股的部分，我们看到苹果啊，还有 Meta 以及 Amazon 公布了最新的这个财报，感觉上都还不错。不过在周四盘后的时候，要请教友明哥，为什么只有在 Meta 跟 Amazon 是上涨的，苹果是股价下跌的一个情况？是不是因为它在中国的这个销售实在衰退？对，第一个是这个哈，第二个的话就是这个世界很现实。好，就是说你现在的财报里面，如果你没有特别提到 AI 两个字的话，相对来讲的话，你可能就跟弃妇一样，被大家打到冷宫。那至于你什么时候从冷宫出来，如果你看了《甄嬛传》的话，你当然要做几件好事嘛，对你才有办法得到这个其他人的青睐。那市场的一个投资也是这样的情况，即便他缴出来的成绩单不错哦，营收重回成长 ，EPS 创新高 ，iPhone 呢大概有成长大概6%，服务业的状况也很亮眼。好 ，Q1 的营收年增2%，获利也创新高，但是中国的市场肌弱不振，大中华区大概下滑了13%到208亿美金，低于市场的预期，这也是苹果自这个疫情2020年第一季以来最糟的一个表现。所以换言之的话，在中国地区的 iPhone 势必是卖不动。那卖不动的情形之下的话，正好又碰到了华为的复兴，那个9000S 这样的一个状况，所以这个 Mate Pro 的这个60的状况，所以导致就是说整个苹果其实在中国的市占率一直不断的在往下降。那当然消费性的东西对苹果影响最深，可是苹果什么时候会好？第一个当然就是你自己的 AI 要先出来，第二个的话遥遥无期的 Apple Car 看什么时候能够这个起来。那 Meta 的状况就比较好一点 ，Meta 去年的第四季获利翻了2倍，那因为中国的零售商大量的投放广告，这个可能跟大家的想法有一点点出入哈。中国的零售商是哪两家？一个叫 Temu 的话是拼多多旗下的一个 APP 的一个子公司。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就是 Shein 的话就是中国一个快时尚品牌。那这两个的话，不管你就为什么要投放广告，就是因为你在中国卖不动。那在中国卖不动的情况之下的话，你不断的要用广告促销，那你就要用到这个以前的 Facebook， 现在的 Meta， 对，要用到这样，所以导致这个 Meta 在中国的广告收入啊就起来了，有占一层哎，对，这个又占它的一层，所以势必就等于有放大效果。那第二个的话，史上首次的发放股息，这个以及额外的500亿美金的这个库藏股的一个计划，500亿到底是叫多还少？占股本的5.79%。所以也其实就对整个 Meta 来讲是非常非常大。那第三个还有一个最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裁员，不断的一个裁员。2022年11月以来首次裁员，2023年3月股价涨了108%，然后3月又裁员，最近又裁员。所以各位可以发现，盘后盘才会涨到15%。只要一裁员，股价就涨。然后呢，就是你付了这个所谓的资遣费，但是换来了未来现金流的增加。然后另外亚马逊哈，这个公布了这个第四季的业绩，超出了分析师的一个预期，就是它的 AWS 云端业务。
这个地方起来了。第一季财测啊，这个强劲。然后呢，去年度就已经涨了77%，因为也跟裁员有关，才出好成绩，才出好成绩。所以最近大家如果有听到，台湾比较少了，台湾的裁员应该会闹社会新闻啊，就是我们的这个新闻其实是不太支持我们有劳工环保劳工的意识，但是在美国来讲的话，即便这个裁员的话，其实股价都是加分的。好，再请教友明哥，我们回到台股的部分哦，在今天台股是上涨91点，而且是收在最高18059，而且周线的部分已经连三红，在封关前下礼拜一就要封关了，这个站稳18000，接下来还有继续再往上的空间。对，还是前情提要一下，因为还是延续之前的一个看法。我想那个指数来到了之前不是跌得蛮深的嘛，好，那我们就有提到接下来的话，从台积电的一个法说开始，这个行情一路会往18200点走。那当然今天盘中的一个高点其实已经有一点在接近18100了，在过年之前。那封关之后的话，目前看起来西线无战事，所以整体的国际环境状况是好，我认为应该还是续涨的一个机会比较高。好，那美国高科技的财报主要的原因是也没什么大碍，然后里面的 AI 族群不断的强，包含像这个各位看到的辉达呀、美超维呀、超维等等，然后封关之前的股王跟千金股最近的表现也不错，所以对龙年红盘的一个这个企图心是在。一般哈，一个行情要先跌之前呢，一定会有一个征兆，就是千金股开始跌落凡尘啊，跌落凡尘，然后你会去看到1000亿的股票往900块走，然后千金股变少。那这样的一个就代表大家对市场的信心度比较不够，但是现阶段看起来的话，千金股能够站上去，而且后面又接下来有股东会行情，然后千金股相对又是比较高配息的一个族群，所以这个行情的话会撑住这个指数。但是未来的话，你说能不能就是像最近这样子啊，连续性的一个大涨，我觉得机会不大。好，为什么呢？各位有没有发现连两天都是偷拉尾盘？对，偷拉尾盘，而且成交量在盘中都不够，因为盘中人气比较不够嘛，要放长假，好，所以你用偷拉尾盘的方式，某一个程度来讲的话，是筹码比较安定，但是另外一个程度来讲的话，我们来看封关之前 OTC 的涨势已经比上市强，那一般涨到 OTC 的时候，就代表上市准备要休息，今天到23年的新高，今天 OTC 表现很强劲，所以 OTC 准备要这个接棒的时候，就代表上市可能要休息。所谓休息的意思，不是大跌，而是盘涨。第二个，根据经验里面。年前大涨的股票，年后可能都会涨得比较少，所以反而是会换一批新这个低基期的。然后第三个的话，以美国降息的几率来讲的话，现在三月份应该是不会降，因为耍鹰啊，费的耍鹰。然后再来的话，5月1号开的 FOMC 会议的话，大概降息一码的机会会61.2%。然后呢？越晚降息其实对多头来讲是好事，就是对多头续命。但是呢，如果以五月来降息的话，往前推一个半月到两个月的话，3月到4月见高的机会比较高。一般多头都是提前反应，所以如果抓一个时间转折配合节气的话，应该会落在所谓的清明节。好，就清明节之前，所以这个行情会延续到至少我相信元宵没有问题，228没有问题，然后呢就开始往清明这边走，然后指数的一个高点，如果用上升楔形来讲的话，应该会落在18500，应该是极致，所以我觉得上半年要去突破18619的机会有，但是很小。好，反而是在清明之前用盘涨的一个方式接近到这样位置，但是肋骨轮动会很快，所以提醒大家操作的时候切记不要追高。好，友明哥刚刚带我们看到呢，台股在农历年封关之前呢，现在站稳了18000。那么接下来呢，在清明节之前是有机会挑战18500点的。不过刚刚我们有特别提到，苹果的营收呢重返成长，不过在中国的销售掉了是13%，就是因为中国的经济还是处在比较劣势的状况。要请陈彦带我们看，现在《纽约时报》呢竟然就报道说，中国的最高情报机构哦，他们最近发出了一个警告说，如果你去唱衰中国大陆的经济的话，就会把你视为是国安的威胁。所以你真的确定我们要讲这一段？我们这一段就是要唱衰中国的经济耶，所以我们这一段真的要讲还要播吗？为什么现在他们情报机构讲哦，这个批评经济的人其实已经危及国家安全了。对，批评经济危及国家安全，我觉得这有点离谱。但是确实他们在讲这件事情，他们开始审查并试图恐吓哦，你不要再讲了，你再讲会如何如何这一类的，哪些人？经济学家。就事论事的嘛，分析师，像我们这个讲实话的，或是社群的红人，没有办法，不得了，你不能再讲了。比如说，他根本没有办法把那个文发出去哦，要不然就发出去以后，那个文就突然就消失了，哦，变成是这样，基本上就被禁止的禁啊，甚至我你可以讲安静的禁，
就是不止被禁止发言，甚至你的发言人家也听不到，不可以再说中国的经济不好，不可以再说，因为中国经济不好就是被你们讲的，所以如果你们没讲就不会不好，欸，所以处理提出问题的人比处理问题更容易嘛，对不对？那另外还有一篇文章是在2016年就画了一个大饼，说2024年中国进入高收入阶段。最近这个文章被广为疯传，为什么？因为实际上没有进入嘛。那没有进入的结果怎么办？我们可以批评吧。就说哎，为什么没有嘛？不行，直接把那篇文章删掉就好啦。就是不是删掉批评那篇文章，就是删掉我们2016年其实没有讲过这件事情。对不对？当它不存在，当它不存在，所以彭博现在就讲，因为中央政治局31号不是要举行月度会议，可是现在还没有确定这个三中全会的开会日期，为什么？因为三中全会就是聚焦经济问题啊。从我们昨天讲他们的这一个数据作假，他们也开始思考，那这个问题到底要怎么去解决？那会不会让投资者失望？这个是他们必须去面临的问题。当然我觉得现在反映在很多的一个层面，我们一直在讲平替，对不对？对。可是现在连马化腾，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马化腾，马化腾是中国第四大富豪，对，那他的身价是相当相当惊人的，那结果呢，他现在穿了一件红色的毛衣，这个毛衣多少钱？79.99人民币，大概350块，比我这条领带还便宜，我有点骄傲啊。就是我的领带比马化腾，他尾牙穿这一件毛衣吗？红色的这一件。但是我觉得有两则思考了。第一个是他自己主动平替，要让大家说，哎，其实我们应该不要那么高调，还是说被要求平替，就是说你不要再去凸显你有多有钱这件事情，不要炫富。我现在不知道，但是这一件事情出来，大家就开玩笑说，哎，小马哥也被消费降级了，对不对？没有办法啊，你现在全中国大家都消费降级啊，那如果你又穿一件贵得不得了的毛衣的时候，哎，会不会让引发大家的不悦？会不会呢？对不对？所以他只好在尾牙穿300多块台币的这个红色的毛衣，看起来就舒服嘛。你看我的毛衣跟他，我的领带还比他贵啊，是不是这样？然后现在呢，这个德国的制药公司拜耳集团在中国大幅度的裁员。当然裁员的原因，第一个，你整个市场的需求不振，这是一个很大的问题，企业的成本居高不下。另外一个是他们或许对于在中国未来发展的前景也不看好，这个都有可能。所以你看，像美国的福特也关闭了南京的一个工厂，裁员了9000人，但是这个是外资是正常的裁员，但是我们看到的另外一个情况是什么？这个负责人直接不裁员了，他直接卷款就 跑掉了。负责人自己跑了，甚至可能在跑之前，他还会大量的去推一些，比如说这种优惠专案，然后把薪资卷了以后，整个跑掉，拖欠薪资等等。那当然，这个工人要去维权，可是坦白讲，没什么太大的一个作用了。尤其是，而且其实这状况，我觉得很恶劣的原因，是因为快要过年了。坦白讲，你再怎么样，你至少撑完过年嘛。那这样其实，我觉得在人性上面看得出来。除了丑恶之外，是不是经济状况真的很严峻啊？那现在他们的年终奖金均值是多少？6950哦，又变少了。那年终奖金当然衡量过去一年整个企业经营的状况，所以比前一年再少了1478元，还是反映了整个企业经营状况的下滑，往下走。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观察，中国的消费不佳，但是其实对辉达来讲，中国还是他们非常主要的一块营收来源的这个市场，所以现在辉达开始接受经销商去议定他们这个中国降阶版的 AI 晶片，而且这个价格很杀，听说已经跟这个对手华为的产品价格差不多了，这反而会对中国大陆的半导体造成更大的压力吗？我觉得现在对中国的企业来讲，当然外面的人看中国的市场还是有很大的饼可以吃，对。但是如果大家都想要吃这个市场的时候，对中国自己本土企业来讲，它的对外的竞争的压力会越来越大，对。所以刚才我们讲的情况可能会扩散到，就是严峻的情况可能会扩到名气。你看现在辉达本来它这个晶片的价格是很贵，然后商务部又跟他讲，你这个 A100 不能 A100 或 H100 不能卖到中国，后来连 H800 不能卖，不行。现在他推的这个是，坦白讲是阉割再阉割了，已经不能阉的这个版本叫 H20， 那整体的运算能力其实是相当低的。那你说这个运算能力，可能我甚至觉得可能。跟华为就已经降到跟华为差不多，那是现在大幅降价的结果。我相信大家会选择 NVIDIA 还是华为，
如果我们讲一个比较客观的角度来看，价格如果一样的话，价格一样，当然还是要选择辉达，整个它的这个产品的稳定性、稳定度，我觉得或者效能表现应该会更好。所以会不会影响到华为？大家这么关注，我觉得这是一个。对，另外一个还有一个，现在美国国防部把十几家中企列入什么跟中国军方合作的实体清单，也就是说。清单的部分是扩增啊，因为本来这个清单就有了。那我们也发现，最近像意图科技啊、旷视科技啊，还有这个纵横，还有储存的长江存储，都被列为国安风险的企业。所以对这些中企来讲，那你一旦被列为这个风险名单，未来你要这个生意的往来也好，产品啊、软体的一个需求也会越来越困难。那不止这样哦，我们看一下哦，像现在彭博也特别报道这个。雷蒙多哦，他说电动车，我跟你讲啊，电动车其实真的是中国的软肋。为什么？其实中国真的这几年靠电动车的输出，其实创造了非常多的出口的收入，因为其他过去的出口其实都大幅度的衰退，真的是靠电动车。电动车，然后再加上它输出的出口的对象刚好在欧洲，他们是可以接受的。可是现在雷蒙多警告说，哎，你要小心哦。你们去买这个中国的电动车，可能会有国安问题哦。那拜登又要征收这个，对，征收这个额外的关税，所以会影响了中国的电动车。那因为比亚迪取代特斯拉，大家很关注。对。然后，但是你看到对冲基金这个创办人 Ken 他说，中国有14亿庞大的人口，也有教育体系，而且去为什么他提这件事情？他就是警告。西方国家，你一定要想办法抵制中国廉价电动车的浪潮。所以原本依赖出带动出口成长的电动车，会不会也跟着被压垮？那这就是中国经济雪上加霜的部分。好，另外我们再来关注的是在台积电的这个供应商哦，崇越。崇越呢，原本是要跟随这个台积电的脚步，他们在 Arizona 呢要来新建工厂。不光请教陈顾问哦，现在说是因为有一些人力问题的考量，所以他不要在亚利桑那了，他要跑到德州还有这个墨西哥去设厂。这样会不会其他的厂商也跟进呢？这样子会不会有一个更大的一个连锁的反应？对，我们来看哈，崇越。跑到德州设厂有没有可能开第一枪啊？因为呢，崇越在昨天办的研讨会上，这是董事长啊。那我们首先看崇越是什么？台积电在亚利桑那州现在在装机了，那它重要的两个原料，第一个是材料，第二个是化学品，是它的主要供应链就是崇越。那这是崇越的董事长郭董，他昨天研讨会上讲了两个重点。第一，他说亚利桑那州呢。工作环境不佳，什么叫工作环境不佳？我待会会解释。第二个，人力难寻，人难找，所以他考虑要去德州。好，那我们来看地图啊，这是亚利桑那州，这是德州，然后这里是墨西哥。那我们都知道呢，台湾的那个电子工业呢，电子六哥不是外移吗？对，从中国外移嘛，就外移到哪里？墨西哥，或者是美墨边界。是好，那亚利桑那州呢，面临了两个问题。第一个，工作环境不佳。什么叫工作环境不佳？因为它在沙漠，气温炎热，很热。对，而且你不可能住在沙漠嘛，你会住在比较凉快，所以你每天开车，路途遥远，生活机能很差，很差。然后你中午或者要跟客户吃个饭，可能至少要开15分钟才有餐厅，对，所以呢，生活机能不佳。对，那第二个呢，什么叫人力难寻？他招工很不容易。但反观呢，德州没有这样的问题。对，生活机能也没问题。尤其呢，我们都知道台积电在亚利桑那州面临的一个问题，不但招工不容易，还面临劳工的抗争。是，那我们预期呢，德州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好，那德州呢？除了没有这样问题以外，亚利桑那州有晶圆厂，有台积电，有 Intel。那到底德州有没有晶圆厂？有，有，有那个环球晶。当然有德州仪器 TI， 还有三星。对，三星在德州投资的规模还蛮大的。他说号称要盖超过10座以上的晶圆厂，当然他晶圆厂要2025才要量产。除此之外，我觉得还有一个重点，你看啊，工厂都集中，就是那个电子类的组装基地都集中在这里。那我德州做了晶片，是不是可以直接运过来？到墨西哥其实是更快的，更快，或者有些是集中在美墨边界。是，那亚利桑那州呢，反而还要再绕一圈。对，那我们都知道对台积电会有不好的影响吗？所以我认为
重越可能会开第一枪。如果亚利桑那州再这样发展下去，可能供应链宁愿移到德州，或者 Arizona 就只剩下台积电在那边的部分供应链、是好。不过我们要再请教顾问哦，现在台积电其实在欧洲他们也要设厂，在德国设12寸的这个晶圆厂，所以现在是掀起了到捷克去投资的一个风潮喽。其实重越他其实也有建议政府说呢，应该要在捷克来设立一个类台湾半导体科学园区，这是什么样的意思？对，好，我们看啊、台积电刚不那第一个厂是在美国亚利桑那州嘛。第二个厂是在德国的德勒斯登，对，那我们都知道德勒斯登呢、它是汽车工业的重镇、所以它需要车用晶片。好，那个重越的董事长呢，他建议呢去捷克设立类半导体的一个科学园区，对、他是希望呢说，哎、在2025的时候，至少呢他能够捷克呢。他有供应链能够立刻供应、但捷克还没办法盖晶圆厂，他认为是2030年以后才要盖晶圆厂、好，那我们看呢、台积电在德国设厂跟捷克到底扯上什么关系？对，我们看啊、这是德勒斯登，对，柏林在这里、德国首都嘛、那德勒斯登，台积电会在德勒斯登设厂，刚讲的除了汽车工业以外，对，还有一点很重要，他厂房盖好不是盖员工宿舍吗？那我们都知道，那个德国的工会，劳工的工会，事实上是很凶悍的。台湾有一个最有名的例子 ，BenQ 并了西门子，那个状况不是很好。所以台积电考量这个宿舍盖好了，优先聘请哪里的劳工？波兰，尤其是捷克。那个德勒斯登到捷克100公里，到波兰也是100出头公里。所以从德勒斯登不管到捷克或者是到波兰，距离都不远、对，因为它在边界，所以它可以聘用两地的劳工、我用捷克跟波兰比用德国当地好、比德国当地好。那个捷克跟波兰劳工到底具有什么特色、因为他们都受共产党统治过、所以呢他们呢、工业基础雄厚，因为那个当那个我们都知道嘛，那个共产党啊，军工是很强的，所以工业基础雄厚，劳工的素质也比较高，而且呢，共党的集权统治相对劳工也比较容易管理，尤其对他们愿意进厂房、进生产线，这一点是跟美国劳工非常不一样的地方、那当然呢、他那个从波兰、捷克到德国上班、薪水高于本国、好，那第二个呢，就是那个他为什么郭董为什么特别提到捷克呢？对，刚刚我们说墨西哥是电子六哥都跑到墨西哥跟美墨边界设厂嘛、那在东欧洲，他们在东欧、东欧里面哪里？捷克最多、捷克的首都布拉格是富士康，对，第二大城、是布尔诺，是伟创跟英业达、然后华硕和硕是在第三大城、好，所以你看、如果供应链那个就是那个组装厂都在这里的话，那我那个德勒斯登制造了晶片、是不是很快就可以到组装基地了？对，也是交通便利，是，尤其这里头呢，刚特别叫第二大城，不是有伟创、资通跟英业达吗？第二大城布尔诺、在几个月前呢、就是一两个月前，刚刚跟桃园缔结姐妹市。是，对，因为这个姐妹市一定是布尔诺跟桃园有什么共同的特色？对，第一，他们都是工业大城，桃园也是，布尔诺是第二大城，也是工业大城。第二个。交通枢纽，它是那个捷克的第二大机场、第三个电子业群聚在布尔诺市，所以布尔诺市呢跟桃园非常类似，这是为什么电子业那个看好捷克的未来。所以在当地以后可能会有一个新的这个半导体的聚落。好，我们接下来关注的是呢，这个《金周刊》报道，在去年呢，其实去年底的时候呢，道琼永续指数呢公布了有在半导体领域呢有347家的企业竞争当中，台湾有6家公司挤进了全球的前10%。那么这当中我们也有提到这2家厂商要特别请这个副总主笔带我们来看，像是君豪，它的一滴水呢可以用5次，可以
可以已经击败了韩厂。另外一家呢是盛辉，它调整了管线，让这个省电的部分呢可以达到了有12%。因为我们知道，其实对半导体厂来讲呢，包括这个废水的回收，还有在省电的部分都是特别重要的。对，我们先来看这个道琼永续指数哦，公布了这个去年的榜单哦。其实，在半导体领域，这个300多家公司里面，全球、哦、台湾就有6家挤进去前10%哦。我们看到包括台积电、联电、日月光哦，其实都连续8年都有入榜、哦。那尤其是日月光哦，更是连续8年哦蝉联榜首。那其实背后当然就要归功于我们很多这个设备环保的小尖兵哦。那比如说我们知道说这2年呢，那个水资源回收的需求其实慢慢的大幅提升，是因为呢前2年你记得就是台湾有1年都没有台风，对不对？对。然后很缺水啊，然后又很干旱，所以呢当时半导体厂商他们就注意到这个事情哦，因为我废水如果排掉就浪费掉了，对不对？但是如果我能够把它做1次利用、2次利用、3次利用，那我是不是就不用那么担心水资源，而且还可以做到 ESG 哦？那像这个设备大厂君豪就说，其实2年前呢，他们在跟这个韩国大厂哦，在争取这个客户订单的时候，他们就是因为看到了永续这个机会哦，所以呢，他们就打赢了这个客户哦。那为什么呢？因为其实那个2边的设备跟技术是差不多的，对不对？但是你韩国的这个设备呢，水只能用一次，但是君豪做出来，它水可以循环使用5次，5次哎、欸，对，也就是一滴水用5次的概念。那当然在现在很重视这个永续的状况之下，那当然客户就会采取他的订单哦。然后再来呢，像我们知道这个半导体设备大厂哦，这个盛辉哦，他其实也说以前呢这个半导体厂商在意的是，因为我们知道很多化学品嘛，就是这个管线配置呢会着重在这个化学品怎么流进去，对不对？怎么配置它。但是现在客户重视的是呢，你这些废水出来这个管线呢你要怎么配置。那不只是水啊，像空气也是，比如说这个空调管线配置，那如果说你只要把它配置的好，然后把这个压力调整一下，那其实可以把整个设备哦，这个耗能哦减少12%以上哦。像现在台积电去这个日本熊本设厂嘛，那我们知道说，其实熊本的居民哦，一度也蛮紧张的，会觉得说，哎，半导体要来设厂，那会不会对环境造成一些污染？尤其这水的问题哦，大家很关注。对，那其实呢，为什么熊本会很在意？因为在几十年前哦，他们曾经有出过一个事情哦，就是当时他们有个水鱼市哦，突然之间这个鱼虾贝类大量的死亡哦，然后包括居民哦也有很多这个生病啊伤亡的部分。后来才知道，原来是这个附近的工厂哦排出这个含水银的这个废水哦，也就是这个汞中毒嘛，那排到这个河川跟海洋里面哦，所以就造成了大量的伤亡。所以呢，熊本他就对于这个环境哦特别的重视。那也就所以他们在去年下半年呢，还特别派出了一些官员呐、还有专家学者等等哦，那来到台湾，他们看了包括竹科、中科还有台积电的厂哦，然后去他们的附近呢，就包括这个空气啊，还有水做一些这个采样还有检测。那检测出来的结果呢，他们就觉得说，哎，其实台积电跟这个竹科啊这些中科他们都是达标的，那也等于帮我们按一个赞哦。那当然这背后呢，还是来自于这些设备厂商哦。那其实呢，比如说以这个半导体制程来说，我们知道从这个奈米嘛越来越小，比如说以前可能是14奈米、10奈米，然后现在到了3奈米哦，那其实就代表你必须要清洗这个晶圆上面体积更少的污染物。所以这些呢新的药剂跟材料，其实都会造成这个废弃物种类还有数量的增加。那其实就有一个水资源的这个公司处理，专门处理的，那告诉我们说，哎，你知道那个化学元素表对不对？我们国中的时候都有背，都背，对对。那他说以前处理的时候呢，都是那些很常见的化学元素，但是觉得这个制程越来越先进哦，那这个呢，就是处理到的，就是越来越罕见的化学元素，甚至他们都不会念了，可能就是有边念边哦。那其实我们知道，这个废水处理哦，也是一门学问，因为以前呢，废水可能我就分成5到6种来处理来排放，但现在为了我们要可能要把它回收，要处理好，我可能要分成30-40种。那这会带来什么商机呢？以前5-6根管子，对不对？现在就变成30-40根管子了。那以前呢，有些强碱，有些强酸，我混在一起，我就综合了嘛。但是呢，我现在可能强酸非常的酸，强碱非常的碱，这些的管线呢，这个材质呢，我就要用特别好的，所以说呢，也就带来了一波商机。
那这些设备厂也告诉我们说，哎，其实早年呢，他们去跟这些厂商说，哎，你要不要做一些资源回收的设备？那他们客户第一句问的话会是说，哎，那我几年可以回收？对不对？对，还是比较关心比较实际的问题。他们在意的会是投报率，对不对？对，投报率。对，那但是现在呢，那个他们客户的态度已经不一样了，因为我们知道现在要讲 ESG，对不对？对，大家要看你减碳减多少，节能节多少，对不对？所以说呢，包括说现在要有一些碳税的部分，这些都是成本，所以加上去呢，其实客户呢他就更愿意去做这些投资了。好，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注的是呢，中国的艺术家去年呢爆发了这个无卡分期的诈骗案哦，那么总共有200多名的学生受害，那么其中呢这个诈骗的金额是高达了上千万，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